岛内9合1选举的脚步逐渐临近，蓝绿之争已经到了白热化，双方是各出奇招。蔡英文亲自下场围堵侯友宜，暗讽卢秀燕，朱立伦也不甘示弱。怒呛蔡英文，若民进党不好好执政，成天造谣抹黑，所有选情都会愈加艰困。台媒分析称，国民党极具现任优势，民进党翻盘困难，似乎在暗示国民党已锁定胜局。就在民进党选情不利之时，岛内传出了一个火爆消息称，在蔡英文的生日宴上，蔡英文与赖清德大打出手。我们都知道，岛内政党的武力值都很高，此前经常在所谓的立法机构上演全武行，蓝绿两党大打出手，此次又是关乎民进党内部一二把手。这么劲爆的消息，立刻吸引了众人的注意力。不过，随后台湾当局迅速辟谣，称传闻为错误信息。据海峡岛报社9月15日报道称，台湾资深媒体人彭文正表示，这传言掰得也太好笑了。他个人觉得，蔡英文6年领导人任期跟赖清德在私下见面的次数是0次。彭文正还称，他们已经大打出手3年了，不过这个手是手段，不是拳头。从2019年5月开始，赖清德放出风声，考虑要参加民进党党内初选开始，双方就开始缠斗。当时赖清德刚发布参选到底的脸书，就被成千上万的网友网暴，上万留言全都是指控赖清德偷袭小英、背叛民进党以及没诚信的。赖清德不得不请蔡英文能够要求他的网军停止对我的攻击。从这件事情我们就可以看出2件事。第一件事就是蔡英文的网军确实很厉害，也就是大陆网友口中的1450。最近蔡英文还搞了个所谓的数位发展部，台媒猜测目的之一就是将这些网军转正，网军光明正大的放在台面上来，以后也更加方便在舆论阵地上为民进党冲锋陷阵。第二件事就是和赖清德的关系确实不太好，看来此前传出蔡英文党内围剿赖清德也不是空穴来风。此前台南市多位市议员人选挂出与赖清德合照的新来台湾竞选看板，竟被民进党内视为小狗撒尿为地盘，可能就是因为蔡英文认为合挂看板的会变成赖清德的人马，显而易见民进党已经在内斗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遭遇网暴后，赖清德虽然表面低调，但内心仍是蠢蠢欲动。最近因为赖清德以亲友身份参加了安倍的家祭，在绿营中声势又大了起来，大有接班的态势，这显然不是蔡英文乐于看到的。正所谓一朝天子一朝臣，此前他多次针对赖清德，肯定会面临赖清德的报复，英系也将走向可以预见的衰落，对他的切身利益造成实打实的影响。不管民进党谁上台，大概都不会改变台独的立场，并不能给台湾人民带来福祉。台湾人民想要过得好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尽快回归祖国，按照1国2制实现两岸和平统一，广大台湾同胞将会得到实实在在的好处。